接下来昨夜你陪我一下。昨夜你对我一笑，到如今云渺渺，我变作一只小舟，也随着云涌飘摇。昨夜你对我一笑，救我的七情心潮，我变作一片落花，也随着漩涡打捞。昨夜你对我一笑，我开始有了骄傲，走过那宽宽的街道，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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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也有那人能对我叫。昨夜你对我一笑，到如今一渺渺，我变作一只小舟，也随着音波飘摇。来来来来，昨夜你陪我做爱，所以呢，昨夜做完爱我就有了一笑，从此以后我就有了骄傲。先做爱再谈恋爱，否则一切要花我一毛钱，免谈。昨夜你对我一笑，我开始有了骄傲，翻过那宽宽的街道，啊啊啊啊啊啊，也有那人们着我叫。昨夜你对我一笑，到如今云影飘飘，我随着一对小舟，变着随风飘摇，也随着音波飘摇。社长是交朋友，言谈要投机，八字要合啊，磁场要对啊，否则一概不往来。会员都是如此。社长在从小到大都是啊，先做爱再谈恋爱，自从残障以后就没有这种方法啊。那以后呢，我虽然残障，我要跟你做了爱，我就有了骄傲。没有做爱，一毛都不花。各位，我一毛都不会花在你身上的。人没有肉体关系，你是谁，我是谁，你吃你的饭，我吃我的饭。